到等一下后面那个下一章的那个什么梯形的面积的时候要用到，而且这里也会形成，因为它高线嘛，也会形成直角三角形，这也会形成直角三角形，对吧？一个直角三角形，然后这里呢就会形成长方形，你看到吗？长方形，或是平行四边形也是可以，这样，所以它就会被切成这样多个形，然后你就可以来解它的面积啊、它的周长啊这些。哦，我们分两种梯形，一种呢就是两个腰是不相等的，这看起来是8，这个看起来是5，哎，不相等的腰。所以如果今天它的腰是相等的，都是8的话，我们就叫这个梯形叫做等腰梯形，就是两个腰是相等，叫等腰梯形。然后另外一个呢，其中一个腰呢是呈90度，哎，然后我们就讲这个叫做直角三角形，哎，直角三角形，因为它平行线嘛，所以这个就是会互补，90，这样，直角三角形，哎，所以它们都是特殊的梯形。所以梯形有这样等腰三角形和直角三角形，也有普通的没有什么，只有两个平行的这样的一个特色叫普通的梯形，这两个是特殊梯形。OK，然后如图四边形 ABCD 是等腰梯形，所以等腰梯形啊，那个腰是一样的啊，所以这是8，这是8，所以它形成了几个性质。第一个性质呢就是 ABCD，然后 AB 平行于 BC，然后 AB 等于 BC，它这个是等腰三角形的叙述法。然后呢，等腰梯形有什么特色呢？你就知道它等腰啦，所以等腰就是等边对等角啦，它就会等角，它也得等角。然后除了这个等角，这个边也会遇到这个角嘛，所以这个角也会是等角。OK，所以它就会形成两组等角，就是角 A 会等于角 B，角 B 会等于角 C。OK，它就这样。所以课本没有讲得很清楚的地方就在这里。OK，所以在191面。191面，同学191面，然后请你补充上去哦。191面，它上面有一个图，它只告诉你这个是等腰吧，连它的叙述也会写说角 A 等于角 B，所以你要补上去角 D 等于角 C，因为也是一样等边对等角嘛，所以它是一样的，一样的。OK，好。